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薛薛。今天中午的工作量非常的大，从早上6点到现在，这已经做的是第4锅了。今天这个蒸箱也特别的给力，有一种过年的感觉。看看几个人油就漂亮不漂亮。这是游乐园，孩子们吃的夹菜，特别好吃。你可以煮成铁的，也可以煮成细的。老人吃的话，可以煮成辣的，不辣的都可以。除了煮的油卷，还可以煮的汤包、豆包、菜包、肉包都可以煮。现在把它这个摆一下，摆整齐。这还摆上5个。刚才的油量特别好，最好是油少。喜欢我的话，点一下关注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